最近其实张哲瀚又挑战了一件非常让我觉得很厉害的事情，是出 EP 了，首张个人 EP， 掌声鼓励。这张 EP 的名字叫《光》啊、所以现在为什么演而优则唱要当歌手了呢？因为从小就有歌手的梦想，其实最早的时候做艺人其实是想做一个歌手。哦，那为什么变成了演员？就可能机缘巧合，因为长得好看。答对了。哎，哪个是对的？长得好看呀。长得好看呀，有说嘛。哎呦，对对对对对、嗯、我觉得确实啊，这副容颜不能浪费，但是嗓子的话确实也是一把好嗓子。对，我有听到你有唱一些 OST 的作品。其实这已经不是你第一次唱歌了、嗯、对不对？对对对，出单曲其实之前已经有过了。对对对对，然后正式的这张 EP 的话是最近刚刚推出的、嗯、因为之前的时候我在网上有看到这样的段子啊、嗯、就是你的小粉丝给你留言说、嗯，演戏、唱歌、跳舞、潜水、篮球、跨栏、骑马、滑雪、射箭、钢琴、架子鼓、攀岩，全能选手你都会，就没有你不会的东西吧？嗯，其实就是玩玩而已啊。啊，都是玩玩吗？啊、没有没有，厉害的一般都这么说，哎，随便玩玩。哎呀，洒洒水啦。对对对，洒洒水。有的是就是去体验一下，就玩一玩啊。有的是真的就是把它当做一个兴趣爱好，想把它做好的。那唱歌这件事呢？我觉得唱歌是属于三大，就是我有三个比较主要的。哲瀚有三宝，哪三宝？你先说。演戏，这肯定是放第一位的。嗯。然后呢？就是演戏、唱歌、打篮球。对。嗯、啊，演戏、唱歌、打篮球。对对对。确实很厉害，因为他有拿过一个比赛的 MVP 啊，真的、啊。不知道有关注过，他打篮球打得很好的。哦，真的。所以腿坏了。就因为大家看不到嘛，要来特别跟大家说一下，张哲瀚今天做客我们的通告哦，就是我一开始想说他可能追求很 comfortable 感觉，就是很舒服的感觉，穿了一个酒店的拖鞋就来了。然后我仔细问了一下哦，原来是因为这个脚上有伤。嗯，怎么会伤的呢？其实本来是膝盖做了治疗，打了那个靠修复的针。嗯嗯，然后呢，还有就是脚背被我的其他的拖鞋给磨破了啊，就穿拖鞋穿太多了，就以前都穿人字拖嘛，人字拖、哦，后来就穿那种不是人字拖的那种拖鞋，嗯、然后脚背就被磨破了，所以就穿鞋就会有点痛。No, 所以没办法，现在就穿一些比较舒服的鞋。我以为穿高跟鞋才会磨脚哎。嗯，那他可能平时也穿吧。你在问题是谁？就所以其实这个膝盖上的伤其实已经伤了很久了嘛。对对对，很久，一年多了。哎呀，那其实拍戏的时候也是这样的。会有影响吗？其实挺有影响的，我觉得应该是好好康复的比较好。嗯嗯，然后太早的去工作了，我觉得非常影响了，就现在恢复就导致现在没有恢复好，我觉得跟那时候有很大关系，因为做完手术它是一个快速修复的过程。对、嗯、你在那个时候去做一些康复训练，去做一些治疗，会有事半功倍的效果。嗯嗯，导致现在就是说可能就是已经晚了。嗯，就是那种感觉，就错过了最佳的那个康复的一个时期。对对，那你有现在打算稍微停一下让他休息一下吗？之前停下来了，特意给公司请了2个月的假，然后去专门康复腿，有一定效果，但是也没有达到理想中的效果。欲速则不达，是，所以粉丝当中有骨科医生的赶紧就行动起来啊，好像帮帮你们家 idol 啊。对，或者说吃什么，他重返篮球，吃什么东西可以比较容易帮助腿部的一个恢复，可以小贴士一下，通过我们的节目平台也是可以的。做粉丝好不容易啊。当然我跟你说，现在粉丝可都是全才，非常的全能。是的、那接下来的时间我们要么就先来关注一下张哲瀚这张最新的一批光当中啊，如果你推荐一首歌曲给大家的话、你想介绍的是哪一首呢？现在在上海吗？觉得就推荐一首上海的雨吧。啊，上海的雨。上海的雨啊、因为其实你之前也说到，就是因为你其实在上海生活了蛮久，所以对这座城市的感情是什么样的？是全都融在了这首歌当中吗？